从没见过如此沉迷手机的女人，竟然忘了放在衣服筐里的孩子。女人一边拿着手机和粉丝互动，一边将筐里的衣服丢进了洗衣机，紧接着关上肛门，按下启动开关。毫不知情的她竟然还在给粉丝们热舞。幸好放学的大女儿及时发现洗衣机里的妹妹，安娜却觉得不可思议。等大女儿从洗衣机里抱出妹妹，母亲却没有一丝内疚。女孩说自己一天都没有吃饭，安娜却让女儿带着妹妹出去买吃的，说自己根本没有时间照顾你们。孩子刚走，女人便迫不及待地给榜一大哥热舞。随后女孩来到商店买了面包和牛奶，而沉迷手机的女人全然不顾还在灶台上煮开的牛奶，直到快煮干了，安娜才突然发现，慌忙中竟然把滚烫的牛奶直接倒进奶瓶，接着坐在沙发上继续玩起手机，下一秒竟然拿起通着电的台灯，准备给孩子喂奶，眼看就要把台灯扎在小孩脸上。女儿大喊一声，这才制止了母亲。母亲不但没有认识到自己的错误，还指责女儿不帮忙照顾妹妹，自己才出现这样的错误。好不容易周末带孩子出来玩，没想到安娜又拿着手机开始跟粉丝们炫耀，结果一不小心把婴儿车直接碰到台阶下面，女人顿时吓得不知所措，坐在地上大声痛哭。这时大女儿竟然抱着妹妹走了过来，原来女孩早就知道母亲不靠谱，所以才把妹妹抱走，没想到女人却责怪孩子没有把婴儿车一起带走，才让自己白白担心，便气冲冲地回家。回到家的女人依旧不依不饶，为了惩罚女儿，竟让她手洗衣服。随后女人带着孩子来到河边，让女儿独自洗衣服，自己却拿着手机继续直播。意外的是，妹妹突然被河水冲走，而沉迷手机的女人却毫无察觉。这时正在洗衣服的姐姐抬头发现，赶忙冲进河里。等女人发现时，河里已经空无一人，只留下石头上的一件衣服。女人拿起衣服，顿时痛苦不已，不管怎样大声呼喊都没有人回应。就在女人感到绝望时，邻居带着孩子突然出现。原来邻居小美在河边洗衣服时，突然看见被冲走的婴儿，于是赶忙把婴儿救出。接着又发现寻找妹妹的女孩，由于小美的及时发现，才避免了悲剧的发生。邻居指责女人整天只顾着玩手机，从来没有尽到一个母亲的责任。经历了这一切，安娜终于认清了自己的错误，毫不犹豫地将手机丢掉。从此女人放下手机，全心全意地照顾2个孩子，一家人和和睦睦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沉迷于手机的女人全然不顾正在荡秋千的儿子，竟然拉着别人家的女儿离开。尽管荡秋千的儿子大声呼喊妈妈，而只顾玩手机的安娜却头也不回地离去。一边正在跳舞的小美似乎听到呼救声，急忙跑了过来，却发现自己的女儿竟不知去向。就在女人不知所措时，发现独自荡秋千的男孩，情急之下，小美赶紧抱下孩子。而刚回家的安娜仍没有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。当丈夫质问孩子呢，安娜头也不抬，直接将女孩推到丈夫跟前。男人顿时火冒三丈，这谁家的孩子？我们的儿子呢？安娜摘下耳麦，发现自己居然领错了孩子。丈夫十分气愤，怒斥女人找不到儿子就不要回家。安娜赶紧拉着女孩去寻找儿子。原路返回的安娜正好遇见原地等待的儿子，愤怒的小美劈头盖脸就是一顿骂，怒斥安娜一点都不负责任。安娜则连连道歉，气得小美抱着女儿转身就走。本以为经过这次危机，安娜就能有所改变。第二天，丈夫因工作繁忙，不得不暂时将孩子让安娜照顾，没想到女人还是继续沉迷于自己的手机。没多久，儿子想起爸爸，于是便出门寻找，而此时安娜却只顾看淡淡电影，却毫无察觉。这时丈夫突然回家，看见沉迷手机的妻子，询问她孩子呢，女人头也不抬说就在旁边。男人气愤地跟安娜大吼，妻子这才放下手机，发现孩子不见了，赶忙解释说可能在房间里，于是赶忙起身寻找孩子，结果发现儿子不见了。而此时男人再也无法控制自己，直接让妻子长记性。另一边孩子还在不停地喊爸爸。这时路人抱起男孩，询问孩子为什么一个在大街上，孩子说想找爸爸。路人则提醒孩子一个人出来非常危险，便带孩子寻找家人。这时安娜发现路人抱着儿子，急忙抢回孩子，不但没有感谢路人，还以为小伙是坏人，对着他大喊大叫。回到家后，不知悔改的安娜就像着了魔一样，孩子饿得不管怎么喊妈妈，女人依然不管不顾地玩着手机。孩子无奈再次走出家门，独自来到小桥上玩耍。处于好奇男孩爬上栏杆，就在危机时刻，正好被下班回家的爸爸看见。男人急忙抱起儿子，从孩子口中得知妈妈根本不管孩子。男人抱着可怜的儿子，决定离家出走。而另一边女人这时才发现孩子不见了，可她并没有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。当她来到小桥，发现栏杆上的鞋子时，以为孩子发生了意外，瞬间意识到大事不妙，直接瘫坐在桥上。女人因为每天沉迷于手机，没有尽到一个母亲应尽的责任，最终悔恨终身。这是一座吃人滑梯，只要有人从上面进去，就再也没有出来过。这件怪事引起女孩的注意，于是好奇的来到现场，
先听听他有没有心跳。诡异的是，并没有任何反应。接着又测量其他数据，宛如一副专家的样子。转眼过去10个小时，安娜实在等不及了，直接就从上面滑了下去。然而诡异的是，无论姐姐怎么呼喊妹妹，都没有任何回复。姐姐瞬间慌了，赶紧跑出来四处寻找妹妹，可出口并没有妹妹的影子。她着急地往里面爬去，却只听到奇怪的嘶吼声。她以为妹妹已经凉凉，谁知妹妹突然出现在身后。我的天啊，原来只是妹妹的恶作剧。然而事情并没有这么简单。这天他们看到一则新闻，说一个小男孩进入滑梯后便再也没有出来。此时他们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于是再次来到现场。为了避免发生意外，妹妹系着绳子钻进洞里，没想到巨大的冲击力让绳子彻底扛不住了，直接把2米粗的绳子折断。姐姐吓坏了，立刻冲过去呼喊妹妹，竟然没有任何反应。就在她不知所措时，妹妹居然从滑梯里爬上来。虽然妹妹安然无恙，却探索到滑梯的秘密，随后从家里取走手电以及新的绳子。这次姐姐抓紧绳子，妹妹带着装备再次滑了下去。没想到这次却发生了意外，随着速度越来越快，妹妹突然被撞晕。等她从滑梯里爬出来，却穿越到一个奇怪地方，还不断传来奇怪的声音。她顺着声音找过去，里面竟有一张大嘴。女孩也是拼了快速向前靠近，拿出打火机，才看清眼前可怕的一幕。更可怕的是，大嘴突然快速慢慢的张开。我的妈呀！女孩吓坏了，赶紧打开背包，掏出准备好的炸弹，把它们固定在滑道里。姐姐收到信号，赶紧用出吃爷爷的力气，把女孩从滑道里面拉出来。随着倒计时结束，里面的炸弹直接爆炸。就当他们以为彻底消灭怪物时，却没想到意外再次发生。这天，妹妹发现姐姐不见了，没想到她竟自己来到这里，先把安全绳绑好，再系在自己的身上，随后放上录像机。为了成为网红，准备来一场刺激的现场直播。可没想到，女孩刚滑到一半，一个神秘人居然剪断安全绳，这下可完蛋了。这是一座吃人滑梯，里面竟藏有一张大嘴。就在女孩钻进里面，想弄清真相时，神秘人突然剪断了绳子，女孩立马撞到脑袋晕过去。当她从里面滑出来，却发现自己来到另一个空间。然而她不仅不害怕，还拿出录像机继续拍摄。1年后才发现绳子断了，她想顺着原路爬回去，却被一口大牙挡住去路。这下完蛋了，原来这一切都是神秘人搞的鬼。女孩想打电话求救，却根本没有信号。此时女孩才意识到自己已经穿越了，而滑梯里的大嘴通过一张一合的方式将空间一分为2。女孩彻底慌了，此时坏人也已经滑了下来。女孩听到动静后，赶紧藏在管道下面。坏人出来后，寻找半天并没有发现女孩。这时接到老大指令，让他把炸弹放好，想彻底灭掉证据。与此同时，现实世界中的妹妹也发现新的线索，她认为姐姐的失踪一定是跟神秘滑梯有关。于是她通过直播说出吃人滑梯的秘密，没想到因此惹祸上身。坏人偷偷撬开肛门，竟然悄悄溜进来，想让他们彻底闭嘴。可坏人在寻找他们时，不小心踢到了绳子，触发棒球棍砸中要害。我的妈呀，看得我都觉得疼。更惨的是，又坐到带钉子的凳子上。然而坏人并不想放弃，这时发现地上有一沓钞票，可他刚捡起来就被上吨重的大锤砸中脑袋，直接领了盒饭。看完故事后，你还敢随便玩诡异滑梯吗？男人发现一个神秘黑洞，竟能从里面掏出大量马内。男人兴奋地使劲往里面掏，转眼就掏出一大堆钞票。这天陈好正在加班，打印机突然打出一张带有黑洞的纸，男人并没有在意，把它放在旁边。谁知很快意外发生，男人将纸杯放在上面，竟然发现纸杯消失不见。陈好觉得不可思议，他伸手去摸，又十分的害怕。1年后壮着胆子再次把手伸进去，消失的纸杯竟然取了出来。难道这个黑洞能隔空取物？于是他有个大胆的想法，赶紧来到自动贩卖机跟前，接着把纸放在玻璃上，确定四周无人，将手伸进去，下一秒竟然掏出不要钱的巧克力。男人一边吃着巧克力，一边看着神奇的纸。当他看见老板办公室的肛门时，竟然萌生一个更大胆的想法，利用神奇的纸成功打开老板的肛门。看见屋里保险柜，男人激动不已，赶紧把纸贴着肛门上。他赶紧将手伸进保险柜，真的拿出一沓美钞。男人顿时乐开了花，直接跪地，双手伸进保险柜，不停地往外掏。没多久，大把的现钞就堆成小山。可男人仍不满足，摸了半天没摸到现金。陈好干脆整个人都转进去，谁知男人刚进去，肛门上的纸突然掉下来，这下男人完蛋了。而此时在隔壁加班的小帅，打印机也打出一张带有黑洞的纸。小帅看了一眼，并没有放在心上，把纸放下继续干活。当小帅把吃剩的苹果放在上面时，苹果竟消失不见。小伙顿时一脸懵逼，凑到跟前仔细查看，刚要尝试，却吓得立马缩了回来。好奇心的驱使下，他又把手伸进去，居然接把刚才消失的苹果又取出来。有了这个大宝贝，他觉得马上就能成为富二代，于是把纸放在肛门上，
果然把手伸进去，轻松打开门，赶紧把宝贝纸贴在保险柜上，便把手伸进去。可让小帅失望的是，拿出来的竟是烂苹果，心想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。不死心的他再次把手伸进去，拿出来的同样还是烂苹果。不管小伙怎样努力掏出来，都是苹果。他此时已经完全失去了理智，最后气得他直接钻了进去，结果纸也掉了。如果真有这种隔空取物的黑洞，你想要圆形的还是三角形的呢？